这个世界上的离谱程度分为3种，轻度、重度，还有一种就是印度。说起来，航展这个项目，每个国家都在接力展示自己的最新型武器装备，想要在国际上提升自己国家的军事形象。但是作为世界第2大人口的印度，自然不屑于向其他国家的航展学习，他们本着钟馗跳粪坑，往实力捉妖的精神，打造了独属于自己海陆空的3大宝，那就是炸潜艇、骑摩托、摔飞机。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印度的离谱航展吧。如果这世界上把摔飞机作为一项运动的话，那么这项比赛的冠军只能由一个国家来获得，那就是神奇的宇宙神国印度。1996年的某天，一架飞机正缓缓地从印度向欧洲进发，该飞机上足足坐了300多个印度武器专家。本来大家都其乐融融地谈论着这次欧洲交流，直到有个人说到这架飞机刚从大名鼎鼎的飞机制造公司印度斯坦航空公司维修过，在场的各位专家全部都脸色一变，祈祷着不要出事情。但是很不幸，这架飞机还是发生了爆炸，无人生还。要说起印度的航展，还得从这架飞机的制造公司斯坦航空公司说起。在印度，只有这家公司拥有真正的飞机制造能力，并且该公司的来头可不小。1943年的时候，老美的工业迅速向外扩张，而印度的这家斯坦飞机公司也是阎王的参谋，小机灵鬼把工厂交给了美国，成为了美国飞行航天业在南亚最大的维修中心，更是被称为巴士航空站。这事情按理来说和印度没有一点关系，因为制造飞机的事情完全是由老美来负责。但是印度还是屁颠屁颠的称是自己公司制造的飞机，同时印度还仗着老美的名头，与许多国际著名的国防企业合作，美国的波音公司、俄罗斯的苏霍伊航空集团、欧洲的空中客车都是印度的战略合作伙伴啊。不过要说印度合作了这么多公司，又认了美国做大哥，那么印度制造飞机的水平一定很强吧？印度和这么多家公司合作了几十年下来，造飞机的技术虽然称不上是品学兼优吧，但也可以说是粗制滥造，就连修飞机这一项基本技能也是蔡徐坤按门铃，菜的家了。不过造飞机的技术印度没有掌握，但是毁灭飞机的技术可谓是一样没有落下，简直就是印度空军的终极毁灭者，印度空军飞行员的寡妇制造者。就比如印度的国防参谋长比平拉瓦特，这家伙平时可是自信的很，各种吹牛的话那是要多少有多少。结果刚刚吹完，印度的军事实力非常强大，就被自己家生产的军用直升机顺利助攻，当场光荣牺牲。值得一提的是，这位国防参谋长是倒霉他妈给倒霉开门，倒霉到家了，被自家直升机炸死不说，死了也不清静，拉送他遗体车在半路还莫名其妙的出了一场车祸。不过好在死者情绪比较稳定，要是换个活人，估计当场就能给气死。就因为印度这家是唯一能制造飞机的，斯坦公司过于拉垮，印度只能无奈地向外界撒钱购买别国淘汰下来的破烂武器。本来印度还是挺满意的，因为贵不贵另说，起码不会轻易发生爆炸。但是直到老美一声炮响，打响了海湾战争，这可让印度感到了不小的压力。自己买的那堆破铜烂铁是真的不能拿出来看的。于是印度大手一挥，50万美金保险箱缓缓打开，一定要研发出来属于自己的国产武器。经过印度的一顿研究操作，嘿，你还真别说，印度还真的研究出来了一些东西。就比如说印度的阿琼主拜坦克，耗时37年，但是研制就斥资207亿美金，除了发动机不能发动、开不了炮以外，没有任何毛病。还有印度陆军研究的英萨斯步枪，该武器可是印度生产的慈善之枪，拿到战场上一发子弹都打不出，因为印度压根没办法生产该枪需要的5.56毫米子弹。不过这些和印度生产的飞机比起来，简直就是不值一提。印度自主生产的北极星直升机和光辉战机更是其中的佼佼者。而印度生产出来了这么多破烂啊，不对，是武器，自然是想拿出去卖点钱。于是印度拍了拍自己的脑袋，要说这脑袋还真不是皮球，很快就有了主意。当时很多国家都会举办航展来展示自己家的先进武器，印度也想有模有样的办一场航展来，只是自己折腾了这么多年，才搞了这么点武器，摆出来根本就不够看的。不过正所谓学而不思则罔，思而不学则殆，又不学又不思借网贷，自家实力不行，那我就摆别人家的呗。
我开航展展示别人家的先进武器又不是不行，说干就干。于是印度航展在1996年正式开始。要说是印度航展可能有点过分，毕竟不太严谨，因为在印度举办的航展上几乎看不到任何和印度飞机有关的飞行，反而像是一个多国武器竞拍大会，各国的飞机基本能叫得上名号的都来了，一个个搔首弄姿，互相争风吃醋，争奇斗艳地吸引着印度注意力。因为只要印度看上哪款型号的飞机，必然会大手一挥，当场下订单买回家。其中美国为了和瑞典抢一单生意，更是当场大出手，其中老美更是吃完榴莲放屁玩毒的，平时放到家里舍不得拿出来亮相的 B-1B 超音速轰炸机都拉了出来，在韩战中飞来飞去。印度哪里见过这种世面啊，赶忙签了200架订单。就这样，按照惯例，印度的航展一直持续20多年。这20年里，印度的军费啊，可是大把都往外掏，足超过了1000亿美元。不过这其中的90%都采购外国的武器装备去了。而这么多年里，不得不提的就是印度的第12届印度航展，这简直就是印度最离谱的一次航展了。2019年2月9日，在印度的班加罗尔，印度空军和印度国防部携手举办了第12届印度航展。起初航展还是非常顺利，国外头一次来的嘉宾都非常给面子的坐在前面，为印度飞行表演鼓掌，而已经来了许多次的嘉宾都非常积极的躲在后面。受到鼓励的三哥们昂首挺胸，自信的上了飞机。然而三哥开飞机不出意外的话，那是不可能的。只见飞机自信的飞上了天，然后当2架飞机在空中配合的时候，是乌龟座仰卧起坐，翻不了身，出现超级巨大严重的失误，瞬间2架飞机来了一个亲密的拥抱。站在前面的外国人感觉到了头皮发麻，而后面的外国人早已撒丫子往外跑，飞机残骸贴着头皮飞过，冲进了场外的牛圈里。周边的居民们等的就是这个时刻，飞机落地后瞬间就冲进了现场。本来以为是来救火的，让外面的人好一阵感动。不过让人目瞪口呆的是，这群人竟然以迅雷不及掩耳盗铃之势开始瓜分飞机残骸。每年这个时候他们都会这样做，发一笔横财，而印度官方也是习以为常，压根儿都没有通报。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我们下期再见。